今天我终于嫁给张路让了，不对，是他终于娶到我了。那接下来有请我们美丽大方的新娘入场。你哥只怕高考都没这么紧张吧？我忍不下哭，我忍不住，我抓都哭花了。哎呀，没事没事啊。我把女儿交给你了。那新郎新娘有没有什么话想对对方说呢？从16岁那年开始，我每年的新年愿望都是嫁给你。看来相同的愿望许多了，真的会实现。很荣幸。6月17日，初夏。今天我终于嫁给张路让了，不对，是他终于娶到我了。今天应该是我最难忘的一天，也不对，在我的青春里，难忘的日子有很多。军训基地站岗那天的星光跟蝉鸣，话剧表演时落在我们身上的光，逃离了世界末日的火车，在白川一起看的日落，在人声鼎沸的音乐节狂欢，每一年悄然落下的初雪，以及迎着日出的告别。我们哭过，笑过，分离过，重逢过。青春的迷人之处从来不是得偿所愿，而是每一个意料之外的明天和每一个阴差阳错遇见的人。在屋檐下惊鸿一瞥的少年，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，在我的世界占据一席之地，而年少时就认识的人成为了彼此最重要的朋友。脸红什么？脸红什么？哎呀，去吧。故事开始于2012年的夏天，却从不会结束。酣畅淋漓的青春，也许会在未来的某一天卷土重来。就算那时我们不再年轻，夕阳落幕，但爱意不变，心脏仍然会热烈的跳动。当我飞奔向你时。